空调不制冷的应对小妙招。空调不制冷，8招轻松应对，享受清凉夏日。炎炎夏日，空调成了我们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伙伴。然而，当空调突然不再吹出凉爽的风，只剩下炙热的空气和焦急的我们，该如何是好？别担心，今天小妙招达人就为您带来8招快速解决空调不制冷的小妙招，让您轻松应对，享受清凉夏日。首先，检查室外温度是否过高。高温天气下，空调的制冷效果可能会受到影响。此时，我们可以尝试降低室内温度，或者选择使用遮阳帘、窗帘等物品遮挡阳光，减轻室外高温对空调的影响。其次，制冷剂不足也是空调不制冷的常见原因。如果怀疑制冷剂不足，建议联系专业维修人员进行检查和补充。另外，长时间未清洗的空调也可能导致制冷效果不佳。我们可以定期清洗空调滤网和冷凝器，确保空调系统的正常运行。供电电压过低也可能影响空调的制冷效果。在检查空调时，我们要确保电源电压稳定，避免因电压不足而影响空调的正常运行。此外，管道堵塞或破损、压缩机故障、冷凝器故障等问题也可能导致空调不制冷。这些问题需要专业维修人员进行检查和维修，以确保空调系统的正常运行。除了以上几点，我们还要注意一些日常使用中的小细节，比如空调功率太小而房间太大，或者频繁开关门导致房间不密闭，都可能影响空调的制冷效果。因此，在购买空调时，我们要根据房间面积选择合适的功率，同时在使用时要注意房间的密闭性。总之，当空调不制冷时，我们不必过于焦虑。通过排查以上几个可能的原因，我们可以快速找到问题所在，并采取相应的措施进行解决。如果还是无法解决，那就换一台新的空调吧。让我们在炎炎夏日中享受清凉舒适的空气。各位友友喜欢点点关注呀。